我的第一套自然认知书。你是昆虫吗？这是昆虫吗？有长长的触角，红色的斑点，黄色的斑点。小蜜蜂。谁的身上有斑点？瓢虫吗？我身上有斑点，我是春象，我是一只昆虫。春象。我身上有斑点，我是蜘蛛，我不是昆虫。这是一只公鸡腹蛛。长长的是什么？是脚吗？我身上有斑点，白色的斑点。我是天牛，我是一只昆虫，它叫高沙白天牛。我身上也有斑点，我是青蛙，我不是昆虫。小青蛙趴在浅浅的水里。谁的身上有条纹？我们身上有条纹，我们是竹象，我们是昆虫。是生活在竹子上面的吗？我身上有条纹，我是蜥蜴，我不是昆虫，它是爬行动物。我身上有条纹，我是小蜜蜂，我是一只昆虫，在采花蜜、采花粉。我身上有条纹，我是蛇，我不是昆虫，它和蜥蜴一样，也是爬行动物，生活在水里面的蛇。谁身上有硬邦邦的壳？这只甲虫。我身上有硬邦邦的壳，我是鹿角虫，我是一只昆虫。我身上有硬邦邦的壳，我是招潮蟹，我不是昆虫。招潮蟹有一只大大的钳子。我们身上有硬邦邦的壳，我们是独角仙，我们是昆虫，头上有长长的角，叫独角仙。我身上有硬邦邦的壳，我是小蜗牛，我不是昆虫，它叫白高腰蜗牛，它们是软体动物，不是昆虫。有些昆虫身上有斑点，有些昆虫身上有条纹，有些昆虫有硬邦邦的壳，但是所有的昆虫都有头、身体和6条腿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这一只是黄尖长角花金龟啊，是个金龟子，黄色的肩膀，长长的脚，所以叫黄尖长角花金龟。中文的名字可以通过字面理解它的意思。现在你来猜猜看，它们谁是昆虫？八星狐甲虫有1、2、3、6条腿，它是昆虫。星天牛有1、2、3、4、5、6条腿，长长的触角，它也是昆虫。灰象甲，像灰扑扑的大象一样的甲虫，它也有6条腿，所以它也是昆虫。褐黄前锹甲，6条腿，也是昆虫。最后是谁呢？猜猜看，它是昆虫吗？身上有斑点，有硬硬的壳，有6条腿，所以它也是一只小昆虫。你知道它的名字吗？还记得吗？好像第1页有它。我们再来看一看。对的，它是一只春象。谢谢，再见。